经来到了杜丽芬阿姨的家门口啊，大家有什么想要了解的，就打在公屏上，一会儿呢我会一一为大家解答。然后新进来的宝宝点一波关注啊！关注走起来啊！来，我给你们看一下。之后呢，我们又再到了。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呢，我们来到是杜丽芬阿姨的家，但是他们家大门紧锁，具体什么情况呢？我们无从知晓。我们可以先看一下杜丽芬阿姨家是个什么样的情况。哎，师傅啊，您好，请问您认识这家人吗？认识啊，他们一直住这儿。那他们现在是去上班了吗？上班？哎呀，昨天啊，他们匆匆忙忙的就走了，好像他们有什么事儿一样。可我们打了这家电话，一直没有人接听。哎，您看一下，是这个号码吗？谁把他们家消息传出去的？不是我呀，你该不会怀疑我吧？这种方法我们都想得到，人家媒体又不是傻子，他们的方法可比我们多得多。哎呦，这个不太清楚啊。那他们这家人有孩子吗？好像有一个吧，10几岁吧。男孩还是女孩啊？好像是男孩，叫庞鹏来着。小鹏，妈，你今天怎么了？我就去买块电池，马上就回来。叔叔，我要来2个5块电池。如果有他们的消息，请尽快与我们联系。大爷您好，就是您能说一下您对这一家的了解吗？他们家呀，我不是很了解。您在这边住多久了呀？我在这儿20多年了呢，这前后这街坊都挺了解。但他们家确实不是。你说他们这家人很奇怪呀，像是躲债人似的，怎么悄无声息就搬走了呢？也可以理解，毕竟养了这么多年的孩子，谁都不想相信不是亲生的。这就能理解了，刚才怀疑我。干嘛？宁书姐又不傻，她当然知道这事压根不用你传出去，自然有人会找到抱错孩子那家人。那他也不能这么说呀。他不就那个性格吗？能问你就不错。那我还得谢谢他。我们都没有想到，在知道了真相的庞鹏与舆论的双重压力下，杜丽芬走到了崩溃的边缘。妈，你先下来行吗？我求您了。那你答应我，你跟我回你乡下外婆的家，你什么都不要去想，什么都不要去看，任何人说的话你都不要去信。我什么都答应你，我什么也不听，什么也不看。妈，你下来吧，我求您了，太危险了，行吗？哎，人在这儿呢！哎，干嘛？你们干嘛？说一声！不要过来！你们再过来，我掉下去了！王队，我告诉你们，我马上出了一点事情，你们一个也别想跑。妈，他们都往后退了，你快下来吧，我求您了，妈。王队，妈，你下来吧。什么呀你啊！还不让拍？为了抢新闻，你们就可以不顾别人的性命吗？拍我的自大家快来看这个！杜姐，你记得我吗？16年前，我们在一家医院生孩子，我就在你隔壁床，你还给我煮过鸡蛋。你下来吧，我能理解你现在的心情。一开始，我也无法接受，我家明明不是我亲生的。孩子生下来，我们可能还不知道如何当爸。跟孩子一起长大的过程里，才慢慢知道如何做一个妈妈。
但是，老天爷有可能和我们俩开了个玩笑。我们必须面对，两个孩子都是咱们的孩子，现在明明就在病床上，等着他亲妈救命呢。如果你真是他妈，你也心疼不是吗？如果最后咱们鉴定出来都搞错了，那也算是给两个孩子一个交代啊。杜姐，你下来吧。妈，下来吧，我求您了。不管我是不是您亲生的儿子，我这辈子一定会对您好的。妈，你下来吧，我求你了。这边重新确认一下。董主任，帮我们鉴定一下吧。我初中毕业后就没念书了，和我爸妈一起开了一个农家乐，没钱供我念书了。那，你遗憾吗？其实我也不知道。那天我在新闻里看到你们找我的消息，我也问过我自己这个问题：我遗憾吗？可能遗憾吧，但这都是命。下面我们就确认一下黄明明和杜丽芬的亲属关系吧。我给我妈打个电话，她怎么还没来？是。对不起，我妈又反悔了。你瞧
这干嘛呢？师傅，我郁闷。你说，杜丽芬为什么不做亲子鉴定啊？就算他是为了他儿子，都到这份上了，他为什么？他这自欺欺人有意义吗？我说了，我们只是客观的第三方，你不要过多参与客户的生活。你出来。不出。不出你待着吧。刚回来啊！天儿太热了，出去买点东西。这是什么？你知不知道这种取证方式没有任何法律效力？那不需要出司法鉴定结果，出个普通的就行。师傅，我就是想给碧倩阿姨一个好的交代。胡闹！那请我来说，这不是钱不钱的问题，张希达，你怎么这么幼稚呢？就算我用你的剪裁做了，法律不会因为你的意气用事网开一面。没有法律效力就是没有法律效力，我们没有权利给他们一个结果，这是规则，你能明白吗？杜姐，我知道你在家。杜姐，明明快不行了，我求求你，救救他！杜姐，你开门呐！我求求你了，你开门！你干什么？你快起！我救不了他。我已经拿到了你老公鉴定样本，测过，明明就是你们的孩子。我知道他是我儿子，从我去医院看他的时候，我就知道他是我儿子。那你救他呀，你的亲儿子，救活他，以后咱们两家可以一起生活，我们都有2个孩子，不好吗？我真的救不了他，不是我不想救他，真的救不了他，我真的救他了。我至于这样躲着你吗？他爸爸应该也可以解肝的。他爸有肝炎，我们全家人都有肝炎。我们都希望看到真相，鉴定结果是真相，可又不是全部的真相。
毕谦的焦灼无助，杜丽芬的逃避，都让我觉得事实并不是如此的简单，不免让人联想，16年前到底发生了什么。他们一家人都有遗传性肝病，为了要一个健康的孩子，他们悄悄替换了隔壁床那个同天出生的孩子。生活不能杜撰，那小说怎么可以？哎，张希达，你就是个天才。去吃个饭吧。先生，是您叫的代驾吗？尾号4。你看看时间多长时间了？真的不好意思。几点了？快来呀！哎，我实在不好意思，我从那边来的时候有点堵，不好意思，不好意思。那个咱们去的那个位置。不是干嘛呀？等什么位置？哎，怎么着？什么位置？没事，哎，走吧。哎，没事，怎么着？你他妈的推一个！没事，你这怎么会？哎呀，行，是这样的，他们两个喝多了，说话说不清楚。那这样，二位啊，那个您这单我不接了，您重新叫好吗？重新叫。没事。哟，饭没吃完呢。什么？不是，艾姐，怎么干起代驾来了？哎呦，这不晚上没事儿吗？干点兼职。都这么晚了，孩子呢？啊，那孩子上同学家去了。哎呀，没事儿，你看你，忘了艾姐名言了，赚钱使人快乐。艾姐快乐着呢啊！哎呦，快回去吃饭去吧，你看你担心呢啊！快去吧，我走了啊。慢点啊！哎，明天见。张希达，哎，那小说是你写的吧？我一看网名小达达就觉得是你。我昨天半夜才发的，你就看完了。张作家，你好像要红嘞，这才几个小时，热度不是盖的呀。我要红了！我就说我投资鉴定中心是最对的一件事情，每天都有素材。师傅，我要红了！师傅，网络作家小达达。这杜丽芬啊，肯定是故意换的，谁还不想要个健康人的孩子？同一楼上。天哪，原来杜丽芬是这样的人、啊。无良作者蹭热度。哎呀，我觉得碧倩阿姨好可怜呐，不用急着站队吧，怎么样还不一定呢。这什么作者呀？世人想不到。我完全特别劲爆的小说的 IP 作者就在安和亲子鉴定中心。现在保安不让我们进入，我完全可以确定，这个中心为了宣传热度，特意打造了这样一篇小说。哎，大作家，出名了，你这名儿出来可也太大发了。我告诉你啊，这要是让我们中心倒闭了，让你薇姐我失业了，让我养不起女儿，我就带着苗苗上你家蹭饭去。臭小子！你干嘛？哎，这就辞职了？扔下个烂摊子，你准备跑？我想好了，我要接受媒体采访，我要告诉他们，这是我个人行为，跟中心无关。还算有担当。不过依照我多年网络经验来看，这次这个事情发酵的又快又准。小说留言和微博上都有水军在统一行动，发帖带话题，营销号带节奏，这太不对了。这就跟他们娱乐圈要上个新戏，或者哪个演员宣传到了后期想要上热搜，手段一毛一样。
这种宣传规模的手段很费钱的，你以为谁都有那个闲钱来搞你这么一个无名小辈？无名小辈也太伤人了吧？那你觉得这波舆论是针对你，还是针对我们中心呢？无论是针对谁，反正这祸是我闯出来的，我确实不应该在舆论档口编撰这样的小说。我决定好了，我离开吧，这样对大家都好。张喜达，你真要走啊？哎呦，姐刚才跟你开玩笑，怎么还当真了？我已经决定了，江湖再见吧。哎，你不用走。师傅，我知道你疼我，但我做的事情，我就应该自己承担。赶紧别废话了，干活。我已经解决了。宁书姐，我觉得这事得跟你汇报一下了。这不只是帮张喜达个人的忙了，这事背后真的不简单。我找朋友通过和营销号联系的人返乡也查了他们的 IP， 你看。宁叔，你终于肯约我见面了。这次真的是让您破费了。为了我们一个不起眼的小小鉴定中心，竟然能让您如此兴师动众，这让我突然对自己有了一个全新的认识。原来我的存在在事业上一直是你最大的竞争对手，原来你一直这么忌惮我的能力，这让我突然觉得很开心。宁叔，我不明白你什么意思。花钱雇水军，能引起这么大的舆论。用同样的方式，也可以替安和平息舆论。如果事态很快平息，这些证据也会消失；否则，这些证据会一起上传到网上。你们诺信家大业大，欺负同行的事情传出去，恐怕不太好听吧？宁叔，你为什么非要这么强势呢？咱俩就不能像以前一样的好好沟通吗？你也知道是以前。我师傅留下我啦！我张喜达回来了。喂。走了吗？这又怎么了？其实这两个平凡的母亲，都是那次意外的受害者。对于孩子，无论亲生还是养育，都难以割舍。我无比悔恨。我没有想到，我那篇杜撰的小说，对于杜丽芬故意害孩子的说法，竟然会对两个家庭造成这么大的影响。听说你已经正式跟黄明明做过亲子鉴定了。对于黄明明的死，你有没有后悔过？如果当初你没有故意换掉两个孩子，从一开始就知道黄明明的病情，是不是就可以尽快治疗呢？请您解释一下吧。朱阿姨，请解释一下，请解释一下好吗？朱阿姨，请解释一下。妈，请您解释一下。你们这是要么的，别跑了，别跑了，快走，快走！碧强阿姨，我们都非常的同情你。
听说你打算起诉当时生孩子那家医院，可医院方面认为是黄明明的亲生母亲想要一个健康的孩子，而故意换掉了2个婴儿，责任不在医院。您接下来打算怎么办呢？是否起诉杜丽芬呢？你会起诉他吗？说一下想法吧，让我们安静一下啊！求求你们，求求大家了，让我们安静一下啊！简单说的是。你跟我们说一下吧。走吧。庞鹏和杜一芬竟然带着黄明明的捐款消失了，怎么能就跑呢？这是什么路数？这是？哎，我也是真没想到，咱们当时催着这黄明明和杜丽芬赶紧做这个具有法律意义的亲子鉴定，这现在怎么还成了人家继承黄明明遗产的证据了呢？你黄明明的捐款全拿走了？全拿走了，这碧琪阿姨是不是得疯掉啊？哎呦，这个庞鹏也太不是人了吧？这怎么能只要钱不要人呢？哎，自己亲妈都不要了。这庞鹏真不是个东西，你知道吗？没有养他也生他了吧？认钱不认娘。竹子，这样啊，你用你网上找线索的办法，把庞鹏他们家给找出来。都不用工作是吗？如果这次你还想辞职多管闲事，那我受理。师傅，你难道不想知道真相吗？难道你就想看着碧倩阿姨这样受到伤害吗？这是别人的家事，你只负责鉴定，而且你看到的真相跟别人心里想的真相是同一个吗？你的多事只会造成又一次的小说事件。我不同意。师傅，我不明白，这不是一个家事，这是社会公众事件。我们在场的所有人都有这样的社会义务跟这样的社会责任。碧倩阿姨花了她的所有，她用尽她的所有去爱一个孩子，她不应该被迫接受这样的后果。如果所有的人都高高挂起，一副漠不关己的样子，以后谁来做这种10年饮冰、难凉热血的人？之后这样的社会事件只会越来越多而已。你对得起黄明明吗？对，黄明明已经去世了，但庞鹏还活着，他没有做错什么事情，他还要继续生活。杜丽芬肝癌晚期，没有剩下几天了。现在对于庞鹏来说，一切能延长他妈妈生命的方式，就是他现在唯一必须做的。网络都是有记忆的，他以后还要结婚生子，还会有自己的孩子。你们这些不相干的人把事情越闹越大，让他以后怎么生活？